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圣经是《启示录》第七章。《启示录》第七章，这章的圣经内容是记载使徒约翰所看见的两个异象。头一个异象就是伫以色列国支派中间，看见有144,000人被砍印。第二个异象是看见笑目坐甲真恶的计算的一群人，对各个国家、各个部落、各个民族，也是对各种语言来，因拢徛伫宝座甲羊羔面前，身穿白袍，手拿着长寿枝。但这两个意象到底代表什么意思？我要先讲一个前提，就是这两个意象其实拢是伫咧回应。在上帝面前，什么人徛一条，还是讲什么人会当得到上帝的纪念，这个问题。所以这两个意象就是在表明讲，当上帝施行全面审判时，会将一挂人分别出来，得到上帝特别的眷顾。来先来讲144,000人的意象。这144,000人到底对哪位来？还是说这144,000人到底代表哪一些人？虽然圣经学者有不一样的讲法，总是144,000就是12的倍数。上帝的子民以色列百姓都有12个支派，所以我们可以这样理解，就是表示当审判来临的进程，上帝会将他的子民在万人中把它分别出来。再来来讲，少爷自家无法度计算这大群的人的印象，就意义上来讲，甲头一个印象其实是相同款，表示当上帝全面审判来临进程，会将伊的子民把它分别出来，得到特别的照顾。总是咱也较深入来个了解，咱会发现这两个印象。其实要有差别，差别就是头一个异象是对犹太人讲的，总是第二个异象是针对普世万民万国所讲的。所以讲伫这两个异象中间，咱会当知影讲，当审判来临的时，既然属于上帝的人，不管犹太人或者是外邦人，上帝拢会将因分别出来。尤其要站在上帝施恩宝座前，明日要在祂的殿中来服侍祂，坐在宝座顶的上帝要亲自保护眷顾因，因无要再摇过，无要再有嘴打，任何炎热未当伤害因。特别在宝座顶的羊羔要亲自来给牧养，要带领因就近活命水泉。上帝要赐给因隆重的目屎，但虽然今仔日咱甲这个唔信的世界，当受暂时的苦楚，甚至有人为了为主做见证的缘故，地主来遭受迫害，总是咱要有信心，就是当末日审判时，上帝会将咱分别出来，而且得到上帝特别的保护甲照顾。请咱同心来祈祷，主，阮感谢你对罪恶中来拯救阮，予阮通进入你稳定的家，成做你的儿女，常时也甲你相佮同工。虽然阮每一个人总有一日爱面对你的审判，总是阮犹原要献上感谢，因为通过圣经，阮知影当审判来临的时，既然属伫你的子民，你会将阮分别出来。得到特别的保护和眷顾，愿你帮助我可以珍重保守这款的身份和福分，特别让我可以踮在世间的日子更加尽心尽力尽意来服侍你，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